清大历史学报第十八期，民国九十六年六月，页二九一三一四，罗香林与客家研究，黄秀镇李昭荣郭嘉玲摘要。罗香林是一位学问渊博、具有多方面成就的学者。他在民族史、唐史、族谱学、香港史，特别是客家研究等方面贡献卓著，影响深远，可谓史学界的一代宗师。根据本文的研究，罗香林的客家研究除了透过讨论客家民系与汉民族之间的关系，探讨客家人的血统问题外，亦运用族谱来考证客家民系实属汉民族的一支，带动族谱学的相关研究，并导引出方志研究、语言学等相关课题。尤其是罗氏在其《客家研究导论》与《客家源流考》两部著作中提出许多新的名词与观点，涉及范围之广，不仅开启国内外客家研究的风气，甚至引发客家学论战，使客家研究成为一门显学。此外，罗香林对台湾的客家研究，在建立客家意识、重视客语研究以及建构台湾客家学等方面，亦具有重要的影响。为罗香林对客家的研究，诸如过于重视客家情感，过分强调客家民系的特殊性，以及过于仰赖族谱的记载等研究态度与方法，则不为无人完全认同。其客家研究的论点偶有见树不见林的现象，他对客家的源流及其与汉民族的关系、客家的迁徙与发展以及客家民系的贡献等论点仍有待商榷。关键词：客家研究、客家意识、族谱、汉族。黄秀镇为国立中兴大学历史学系教授，李昭荣为国立中兴大学历史学系博士生，郭嘉玲为国立中兴大学历史学系硕士。历史学报第十八期，随着家族势力的扩张，修谱活动渐渐频繁。但与唐朝之前不同的是，修谱的用意不再是别流品、被选举或通婚姻，而是希望透过修谱来强化宗族的伦理概念，以显现尊祖、敬宗、睦族，甚至是有效控制族众的目的。如果了解族谱在中国成型的背景，是可以有理由推测在北方强势文明难度之下，南方土著民族也有可能模仿衣冠世系书写进行谱牒虚构。这样的情形在台湾平埔原住民族汉化的过程，或是美国南方黑人农奴以地主之姓为姓的历史上，都有世系虚构的事例。历史记忆可以重新再建构，在历史中去无存经，去掉不愿留下的，留下想记忆的。集体记忆即是一种社会性建构的概念，不同的团体会存着不同的集体记忆。王明珂曾探讨集体记忆与族群认同的关系，他认为集体记忆维系着族群的认同，因此常会被建构及删除。研究集体记忆及结构性失忆有助历史研究过去的本质。42由此观念可阐释罗香林直接以谱牒为客家源流证据，就在生产谱牒神话。谱牒神话有可能成为虚构集体记忆的一部分。陈之平也曾提出族谱运用的问题，
他认为罗氏过于依赖客家人的族谱分析，其内容虽然丰富，但不免真伪掺杂，往往将祖先追溯至历代重要名人，如汉代刘邦、唐代李世民、宋代朱熹、李纲等，皆被客家朱姓氏族谱信手拈来攀附为祖先。族谱修纂者也为了将祖先委托的官职功业确认无疑，记载许多名人赞词及皇帝敕文。但透过官职考证，可发现族谱记载与当时制度不符，尤其明清以来的职官科举大多有案可查，随意假冒更容易露出破绽。四十三六结论：民国以来，客家研究或客家学原未受到应有的重视，其所以逐渐受到重视，乃至成为显学，与罗香林的倡导与研究有密切的关系。1930年，罗氏正式提出客家研究或客家学一词。1933年，刊行客家研究导论。1950年发表客家源流考。罗氏此二部有关客家的研究，开启客家研究的风气。客家研究导论提出客家五次南迁路线，以行政区域划分纯客县与非纯客。42王明科，华夏边缘历史记忆与族群认同，台湾台北与成文化出版社，1997。43陈之平，客家源流新论，谁是客家人，页160-168。罗香林与客家研究线，客家人是正统的汉人等观点，成为日后客家研究的主流论述。客家源流考除考定客家的源流及其迁徙外，并就前者的论点加以阐释。综括而言，罗氏对客家研究的贡献，除了开启客家研究风气之外，他对客家源流的考定，运用社会科学的理论与方法研究客家也有重大贡献。至于罗香林对台湾客家研究的影响，首先是建立台湾客家意识。1987年解严之后，台湾从最初重视原乡及寻根，转而认同台湾的客家文化。在全球化与在地化并行中，台湾的客家意识已从最初的自我中心蜕变为族群的相互尊重，这是多元文化社会变迁的结果，也是客家人自我意识的提升。其次是重视客语研究。近三四十年来，台湾陆续出版客语词、字典与客语研究专书。2001年9月国民中小学实施9年一贯课程，母语教学正式列入学校课程，并加强课语师资培训，政府并推动成立台湾课语教学资源中心，建制哈课网路学院，提供开放多元的数位学习平台，透过网路无远弗届的功能进行客语远距教学，营造无障碍的客家文化及语言学习环境。第三是建构台湾客家学。1980年代以来，台湾有愈来愈多的研究者投入客家移民史研究。这些研究是多方面的，除前述的语言研究广受各方面重视外，其他领域亦有重要成果。凡此均直接或间接受到罗氏著作的影响。为罗香林对客家的研究，
诸如过于重视客家情感，过分强调客家民戏的特殊性，以及过于仰赖族谱的记载等研究态度与方法，则不为无人完全认同。其客家研究的论点，偶有见树不见林的现象，罗氏对客家的源流及其与汉民族的关系，客家的迁徙与发展，以及客家民戏的贡献等论点，仍有待商榷。历史学报第十八期参考书目王明科1997华夏边缘历史记忆与族群认同，台湾台北与成文化出版社，王东1998客家学导论，台湾台北南天书局，台湾客家研究学会编2004台湾客家研究学会成立大会手册，台湾台北台湾客家研究学会，余伟雄主编1979罗香林教授纪念集，香港罗香林教授纪念集编辑委员会，诗篇幅1987清代在台汉人的祖籍分布和原乡生活方式，国立台湾师范大学的理学系地理丛书第15号，台湾台北国立台湾师范大学的理学系，徐正光主编2001汉人与周边社会研究，王松兴教授重要著作选译，台湾台北唐山出版社，珠海文史研究所学会主编1992罗香林教授纪念论文集，台湾台北新闻风出版公司，陈之平1998客家源流新论，谁是客家人，台湾台北台源出版社，陈运动1978客家人，台湾台北联雅出版社，张卫东1993客家文化，中国北京新华出版社，戴延辉1979清代台湾之乡志，台湾台北联经出版公司，戴国回1979台湾台湾人求，东京言文出版社，赖川昌久，罗香林与客家研究1993客家华南汉族境界，东京风响社，罗香林1950客家源流考，香港重振总会1992客家研究导论，台湾台北南天书局，原刊于1933年广东新民，罗兆锦1990台湾的客家话，台湾台北台源出版社，郭思嘉 Nicole Constable 1994 History and the Construction of Hakka Identity in Ethnicity in Taiwan Social, Historical and Cultural Perspectives at By Chen Chang Ming Chu and Ying Chang Huang Shu Ming Taipei Institute of Ethnology Academia Sinica 王洪友1995中国大陆客家研究的现状与今后方向，广州师院学报三期页89-96
白至五两千零二十，罗香林的学术研究数略，嘉应大学学报二十卷五期，页一百一十二、一百一十五。朱真一一千九百九十九四，从葡萄糖六磷酸去氢酵素看台湾族群的血缘，台湾医鉴四十二卷四期，页两百五十二、两百五十六。唐立宗两千三，评 Migration and Ethnicity in Chinese History 集，客家源流新论新史学十一卷一期，页一百八十九、两百。庄英章两千零四十，族群互动文化认同与历史性，客家研究的发展脉络，历史月刊两百零一期，页三十一、四十。陈运动一千九百九十八六，五十年来的台湾客家研究，台湾文献四十九卷二期，页一百七十一、一百八十九。钟荣富一千九百九十八八，客家话研究的过去与未来，汉学研究中心十七卷三期，页两百八十九、三百零一。刘慧玲两千零五，台湾客家文化运动与族群建构之研究，东吴大学社会学系硕士论文。中华民国台湾总统府网站 http://www.president.gov.tw/1/president/achieve。历史学报第十八期 Subject 十九 HTML 二零零六年八月二十九日。中华民国行政院卫生署网站 http://www.do.gov.tw/cht 二零零六年九月一日。罗香林与客家研究 On Lotion and Glen and Hawker Research Su Chen Wang Zhang Yudli Chaya Linkmo Abstract Lotion and Glen is one of the most renowned researchers in Hakka language and culture. He is also well known in various fields of history studies, including the history of race,the history of Tang Dynasty, the research of Clan Register, the history of Hong Kong. Low was one of the most famous historians of his times. This paper examines the research methodologies applied by Low on his Hakka studies.Low analyzed Hakka as bloody relatives through the relationship between the Hakka and the Hong race. He also applied the clan register in his studies to show that the Hakka is originated from the Hong. Low's studies have promoted the study of Hakka from other disciplines such as topographical records and linguistics. In his two books, The Introduction to Hakka Studies and The Textual Research of the Source and History of Hakka,Low proposed several new perspectives regarding to the studies of Hakka which are so influential that studying Hakka has become popular among other subjects. Low Xuan Glen is an important figure on Hakka language and culture studies.Low's Hakka studies have great contributions to academia in generating the Hakka identity, emphasizing the importance of Hakka language, and building the Taiwanese Hakka studies.
Despite the importance of Lo's studies on hawker-related topics, his studies have Su Chen Huang, professor of history at National Chongqing University. Zhang Yunli, doctoral student of history at National Chongqing University. Chia Lin Kuo, graduate student of history at National Chongqing University. 历史学报第十八期 being criticized for overemphasizing the uniqueness of Hakka and replying too heavily on the data from clan registers. Lo's studies, therefore, are being narrowed to certain angles of the whole stories which make his viewpoints on the literature subject to further investigations. Keywords, Hakka studies, Hakka identity, clan register, Han race, http://ir.lay.h.edu.tw/bitstream/1145/7321